大家好，这里是存货很多的肉老师。今天带大家来南华东路的梁家菜馆，正好就在 B21 南华东路公交站的正对面。这边依然是在一个骑楼里面，但是比原来狭窄拥挤得多。刚刚搬过来不久，原来在附近的轻工学校那边。梁家菜馆菜单上的图颇有年代感，菜式比较怀旧，偏家常一些。虽然是11月去的，菜单上仍然写的夏令菜式推荐。侧面说明了广州11月都还是夏天。这里最有名的当属红烧乳鸽和炸大肠，那就先来份炸锁鳝，一共5条。这道菜几乎只有大排档级别的餐厅才会有，有的餐厅不取内脏就下油锅，因为黄鳝在油锅里抽风一样乱跳，所以称之为锁鳝。也有人说黄鳝比较好抓，所以叫锁鳝。锁鳝轻轻一扯就能脱骨，表皮略酥，里面细嫩，油炸的香气十足，还有椒盐提味。没有来杯酒，绝对是今天的重大失误。招牌红烧乳鸽端上来就很香，先用筷子斯文地来一口，外皮酥脆，肉多汁，但比较有嚼口，算是有点老了，撕扯起来也比较费力。请容许我尊称它一声老哥。这款汤是广东家庭秋冬季节经常会煲的老火汤，分量满到溢出，汤里有几块肥肉调味，丰富汤的层次感。一块罪恶的肥肉足以让人晕肉。莲藕用的粉藕，轻轻咬下就能吃到粉粉沙沙的绵软口感。绿豆让秋燥褪去许多，可惜就是盐放多了，一碗全退。过了大概2个月，我又来了第2次。室外12度的严寒也不能阻止吃货，真想为他们点赞，如果还能投币就更好了。作为大肠爱好者，当然要补上上次没点的炸大肠。大肠外皮薄脆，颇有玻璃纸的感觉，皮下脂肪丰厚，好嚼又容易嚼烂，干香无异味。如果不点酱，本身带了些许酸味，不知是脆皮水的醋放太多还是什么原因。如果点上酸甜酱，酸味就更加重了。总的来说是中上水平，对得起招牌菜的名号。焖鹅端上来香气逼人，但是肉很少，骨头内脏居多，68感觉略坑。印象最深的反而是配角马蹄，爽脆又有点粉，还很清甜。香菇发的饱满，又滑又弹，香味也足。自制的鱼滑真材实料，生粉放得少，吃起来松软，略有弹性。鱼香十足，中间的葱和香菜又增加了一些口感，蘸点酱油更加鲜美。西洋菜提升汤的鲜度，煮得够软，天冷了来这么一包作为收尾，舒服。2次买单一共330。梁家菜馆出品有出彩用心之处，可能刚刚搬过来不久，处于适应期，也有明显失误。2次综合比一般大排档会好一些。餐厅在一栋3层的骑楼里，用餐空间比较狭小，而且不禁烟，这方面体验稍差。楼梯陡峭倒不出奇，光线倒是很明亮。服务和常规的大排档没差，想过来的建议定位，住不远可以试试，太远过来就大可不必了。总的来说给个3星。吃完在附近散步，看到一家自己压竹升面的店。云吞面汤头的颜色稍微偏深，汤不够浓郁，大地鱼味更多些。这里只卖鲜肉云吞，肉馅偏瘦，是比较传统的味道。自制云吞面很弹，爽口的程度一般，走碱做得比较好，吃不到碱水味。总的来说，也是一碗可以一吃的云吞面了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这里是热心市民肉老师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求点赞，求转发，求评论，转发，下期见。